这个的使用功能呢是发夹，发夹就是夹头发嘛。那这个的玫瑰花呢做成小小的，因为发夹小嘛，那我们把玫瑰花做成小小的，很像珠子，可是不需要钻洞，它就是粘贴在这个叶片上面。那你要什么颜色的你可以自己设计，这个有点上一些金葱就看起来比较亮丽。这个的材质是山西雕塑土，那就是可以干了以后呢就是可以很薄的作品，薄薄的，然后你就是这样拿来拿去呢也不怕它会怎样，因为干了以后很坚固。可是你做的时候要注意知道一下那个发夹的那个方向要对，做的时候要夹起来 是正确的方向。那这个你万一淋到雨水也没关系，就是你作品脏了你用水刷洗也没有关系。那包装的方式就是用透明的盒子把它装起来，所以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整个作品的完整性。那这个你如果使用完毕以后呢，你再给它这个盒子是活动式的，你要保存起来，再把这个用完的再装进来，这样才不容易脏。那你要寄送给一些亲戚朋友也都很方便，你轻巧。这边有写山西雕塑土是纯手工捏塑出来的，这个是一字形的发夹。